谁也别跟我抢。门都没有。老黑，你蹲那干啥？管着吗你？黑叔，你来给我玩一会儿呗。去去去去，一边去。这块没有太阳，我上那边去吧。我怎么总感觉他们要跟我抢啊？不放心呐，太不安全了，我回去吧。谁也不好使，我告诉你。